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天我哋會講解點樣更換Dyson V15嘅馬達，確保你嘅吸塵器返到最強狀態。首先，準備好工具，包括螺絲起子同埋一個乾淨嘅工作平台。第一步，記得拔走吸塵器嘅電源，確保安全。我哋會將吸塵器翻轉，找到底部嘅螺絲，使用螺絲起子將佢哋拆除。要小心唔好丟失螺絲，建議用小盒子裝好。第二步，當底部的螺絲拆完後，就可以輕輕撬開吸塵器嘅外殼。呢個過程可能需要少少力，但要小心唔好損壞內部零件。接住嚟，就可以見到馬達所在嘅位置。小心檢查馬達連接線，記得拍幾張相，方便組裝時參考。第三步，拆除馬達連接線，然後再拆除固定馬達嘅螺絲，將舊馬達取出，然後將新馬達放入，確保新馬達嘅位置正確，然後用螺絲固定好。第四步，重新連接馬達嘅線路，確保連接穩固無誤。如果你對於維修有疑問，可以隨時聯絡我哋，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幫助你確認問題所在。最後一步，將吸塵器外殼裝回去，記得將底部嘅螺絲鎖緊。完成後，將吸塵器翻轉，插上電源，測試一下。如果一切正常，你就成功更換馬達，吸塵器又可以正常運作。如果你覺得自己無法處理，或者想要專業人員嘅協助，我哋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並且喺維修前會提供報價，方便你了解維修費用。希望你哋可以透過呢個教學，自己動手換馬達，享受到Dyson V15嘅強大吸力。記得定期保養你嘅吸塵器，保持最佳性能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